接下来的这首歌是来自吉他手的 Tomo 福吉他的 Fusion 编曲，呈现了满满的古都风情。他们的鼓手表示，他们的吉他手在刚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就一直觉得哇，这首超赞、超级 chill 的，一直在吵这个鼓手，连国考都快读不下去了呢。那就让我们跟着他们一起进入这趟令人心醉的京都之旅吧。没错，让我们欢迎第8首表演 Kyoto Kyoto。